从工地跑路的根本原因是加班吗？是喝酒吗？是没日没夜的干活吗？肯定不是。只要按时发工资，都是只骂不走。你妈是人干的活吗？这个月干完了，爱找谁找谁，我是肯定不干了。叮咚，工资到账，哦耶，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。好的，领导，今晚除了我之外还有苏工，都给你安排的妥妥的，放心吧。但凡年底还给点奖金，那就是感恩的心，感谢有你，土木工程一生陪着你。不然那些年也不会有那么多土木白子在抖音骂土木黑子，吃了工地的饭还砸工地的锅。今年呢，土木白子都哪去了？因为他们的工地可能也停了，搞不好现在黑土木最狠的正是当年那波土木白子。大伙再想想啊，那些真正怕苦怕累的，他能来工地干吗？互联网10几年之前都有工地的实况记录，他看不到吗？就算来了，前3个月也是个坎儿，不能干早就走了。但凡能干个3年的，那就是纯野生工地人，野山参劲儿都大，给钱哪儿不能去啊？所以能压垮骆驼的从来不是沙漠，而是没草。同意的点赞。